不管是一房还是两房，柯师傅的连开公租宅，装潢格局都不错。不过租金并不便宜，龙山寺站租金17000到28000，台北桥14到34坪租金要价28000，港前站套房14到26坪租金更是逼近30000。对啊，看地方啊，它不是也不是只有28000一个价钱啊。28000拿去付房贷，应该也差不了多少吧。也难怪民众兴趣缺缺。以龙山寺捷运站来说，同样的地点租金行情，10年内的新屋10坪市价租金15000，19坪约22000到23000，平均比柯师傅的连开宅便宜2000到5000块。周遭的租金行情去打折，好，那其实说实在的，我们自住的租金其实不会很高。如果说依照20000块来打的话，哈，就是75折到85折嘛，然后3到5000块。柯师傅用新屋市价行情打折，但比下来却没有比较便宜，却有民众担心会衍生另外一个问题：师傅的连开宅租金反而拉高了附近的租屋行情。90%的人是不具备这个资格的。好，那市场上其实你说10%的这种条件很高的这种房价，会不会去租金会不会去影响到90%的租金？我觉得是有限的。台北市连开宅的租金比一般行情高，反而让年轻人看得到租不到。柯文哲想落实居住正义，就怕到头来打了折扣。记者综合报道。